我们今天要试驾的就是 pickup truck 之中的神车 Hilux， 不对，是叫 Toyota Hilux。本节目是由 BH Petrol 赞助播出，全新 Infinity 燃油配方，带给您更洁净、更顺畅以及更强劲的引擎表现。2020年 Toyota Hilux 才刚小改款，就立刻来到马来西亚，才几个月的时间，其实真的算是蛮快的。所以看得出马来西亚在这个 pickup truck 的市场中是真的蛮重要的，这么快就把2020小改款拿进来马来西亚了。第八代大改款的 Hilux 呢，大概是2015年来到马来西亚，2017年第一次小改款，那2020年是它第二次小改款。那国内目前贩售的这个小改款 Hilux 呢，总共有五个等级，从最入门版的 2.4 single cab manual 92800级，到我身边这辆最高配的 2.8 公升涡轮增压 Double Cab Road 版146880级。目前国内贩售的五个车型的 Hilux 全部都是采用涡轮增压的车型，然后全部都是4x4可以进行手动全时四轮驱动的车型，没有所谓的4x2啊，也没有汽油版的车型。 Fortuner 有汽油版， Hilux 就没有汽油版了，因为汽油版其实有点不切实际，这样的车子一个要求出用进工地进巴的车子，其实柴油耐烧耐燃比较省油，真的是它一个很重要的特性。那我们前面为什么说 Hilux 是神车，我问了一下原厂他们的负责人，马来西亚的皮卡销售单一车型 Toyota Hilux 本身就占了超过 50%， 这块大饼pickup truck 的大饼Toyota Hilux 就吃了一半去了，剩下的一半就分给其他品牌去玩。这次小改款的 Hilux 它升级什么东西？第一外形，第二动力主体，第三安全系统，第四内装配备。所以在这样的升级下，146000这样的价格考量，会不会 Toyota Hilux 把这块饼再画大一点？市场上对于 Toyota Hilux 的评价非常非常多，有非常正面的，也有稍微来的负面一些的。我们先说正面的好了，为什么大家要买 Toyota Hilux？ 第一，品牌光环，这个牛头牌 Toyota 的厂徽代表着什么？代表着耐用、容易保养、 spare part 好找，同时也造就了它的二手价，所以它的需求高，东西耐用，二手价保值。这辆车即使过了很多年，其实价钱真的很硬，大家真的是去看一看你就知道 Toyota Hilux 即使是二手真的也没有便宜太多。而因为它这个耐用的个性呢，它不仅仅是让你可以觉得进巴进工地啊，很越野啊，玩得很凶啊，甚至大家都知道你去到一些比较敏感的中东战区，他们的战车还是用这 Hilux 的。那至于稍微负面一点的呢，就是蛮多人也耳有所闻的，整个东南亚市场对于它的需求都很高，像印尼啊、泰国啊等等地方，它都是一个很热卖的 pickup truck， 所以很多有心人士都会对它出手这辆车的某程度上失窃率会高一点，经常听说有人的 Hilux 被偷了这样。保险公司啊，对于保 Hilux 啊，有些也有另外一番做法。这次我们媒体拿到的试驾车型呢，是这个 2.8 公升的 Road 版，就是最高配唯一一个 2.8 公升柴油涡轮增压的等级，所以它不只是动力规格比起 2.4 来的高，它的 2.8 公升比起以前那颗引擎也稍微再重新调高，引擎做了升级。那外形的部分很明显是它一个重点打造，虽然说 2.4 公升的四个车型呢，其实在外形上都明显已经升级得更加有科技感，更加的年轻化，但是 2.8 这个肉版呢，它的造型明显来得更加霸气。可以看到很明显的是什么，包括它的这些防刮材质的运用，沿用在水箱护罩的周围、轮拱的旁边，甚至做延伸到前雾灯的配置上，这些造型都让它看起来更加年轻化，更加有侵略性，更加的霸气。那我们以前曾经说过嘛， pickup truck 这样的车型就是拿来进巴进工地出用的车子，可是来到2020年，甚至其实几年前都已经产生了一种新的现象，就是 pickup truck 不只是要出用耐用，还要长得好看，长得帅气。所以从几年前开始各家车厂都把他们的 pickup truck 打造得很有侵略性，所以今天2020小改款的 Hilux 也要展现出那种即使你是在城市中开着这辆车子，你也有很帅的那种 urban cowboy 的形象。Yeah, I'm gonna take my horse to the old town road. I'm gonna ride till I can't no more.
我们来看一下最高配这个肉版它的细节配置哦。头灯的配置它是最高阶的配置，双 LED 的头灯， LED 的日行灯， LED 的小灯，还有 LED 的前雾灯。最重要的是前面厂徽的部分它是亚克力的设计，而不是传统的金属厂徽，里面有短波雷达，搭配上面的前镜头以及感应器等等，它是有 TSS 进阶式安全配备，它有自适应跟车、盲点警示、车道偏离辅助以及碰撞预警防撞的这些功能。曾经我们都说啊 Hilux 的 spec 是最高松的，可是今天哈、哦、直接这套系统给它加上去，大家真的好像没话说了，放下去真的是打爆所有人呢。所以哈、哦、146,147,000的价格，帅气的外形啊，完整的安全配备，得到 Hilux Rock 版，你究竟会不会考虑呢？ Rock 版还有什么特别的配置呢？首先18寸的黑色轮圈、黑色的晒米热以及点缀等等，当然 Rock 版也是有 Smart Entry 的感应装置配置。车尾的部分呢，也有很多 Rock 版的元素哦，像是这个防刮材质，这是最高配版才有给的，然后 Hilux 的名牌也是贴在上面。如果其他版本 2.4 的车型， Hilux 应该是在这边吧，应该。那至于尾灯的部分呢，高配以及肉版都是这种 LED 的组合式尾灯，它的光条质感饱满好看，哎，这个呈现真的很难得哎，还蛮漂亮的哎。那如果是低配版，就是前面2到3个等级吧，就是2017年那个尾灯一模一样的，因为它的尾灯罩的尺寸是相同的，只是里面的灯具做了改变而已。那至于上面这个 Sport Bar 呢，我看了一下 Spec Sheet 哦，它是写 Optional 的啦，所以应该是选配升级啊，没有给的。对于 Hilux 来说，这次最重要在后尾的升级就是这个东西，尾门打开来，它有一组油压顶杆，然后下面还有一组弹簧，所以它不止放下以及抬起都比以前轻松很多很多。这个东西在马来西亚出现最开始应该是 Ranger 吧，那后来我们 review 过的 D-Max 也有选配这样的东西，那现在高配版的 Hilux 它也有这组装置，所以某程度上来说真的让尾门的开关轻松好多好多。引擎室的部分不要笑想，当然是没有油压顶杆的，但是上面有隔热棉。 Hilux 的动力主体有两组嘛，一组是 2.4 公升的涡轮增压柴油引擎，一组是我身边这辆 2.8 公升的涡轮增压柴油引擎。如果是 2.4 公升的版本，它的动力数据其实是没有差别的，同样是150匹马力 400 牛顿米的扭力峰值。那如果是我身边这组 2.8 公升的涡轮增压柴油引擎呢，其实已经 tune 高过了的，它的马力输出 tune 高了27匹，扭力 tune 高了50牛顿米，所以输出的马力最大是204匹，扭力峰值高达500牛顿米，而且原厂表示哈、哦，引擎数据调高了，油耗数据也加强哦。它的油耗数据提升了大概是4%左右，对我们来说哈、哦，4%好像没有很多，但是经常拿这种 Hilux 啊重型车辆来跑远途啊、进巴做工的人来说，哎，他们里程数是很高的，所以4%某程度上是有影响的。那除了引擎本身呢，这次 Hilux 还有什么升级的地方吗？有车体的打造有经过调教哦，据说把舒适性加强了。那第二点就是它的转向系统，它采用了一组新的转向系统，能在时速较低的时候动力转向比较轻松，时速较高的时候方向盘会变重，驾起来让你感觉更有信心。小改款升级的 Hilux 还增加了一个的配置，叫做自动限滑差速器，它的功能呢就是侦测左后轮或右轮打滑的时候，控制另外一颗轮子的出力，让它达到更好的抓地效果。 Hilux 的后座先说一件事， V 版跟最高配的 2.8 Rock 版都是皮革座椅，那我把前座调到我的座位，我的膝盖大概有2个拳头，我的身高是169公分，我的头部大概有1个拳头，那整体上空间来说，我觉得各家的 pickup truck 应该大同小异啊。那它有什么特别的点呢？第一点，它里面的这些绒布是用黑色的配置，所以黑色的配置就让驾驶某程度上可以对道路状况更加集中。要知道哦， pickup truck 嘛的后座它就是一个箱子这样子的设计，所以椅背一定是直的，坐这你会感觉是蛮直的，但是它做了一个功夫，就是这个功夫有点像贝萨，它把后面这个椅背里面的发泡棉稍微掏空一些，所以你感觉哦，你的背部是有一个凹陷感，你就不会坐得太直凸起来这样的感觉，你这个凹陷感就让你哎稍微符合多一点点的人体工学。哎，这个设计其实蛮聪明的，皮革应该是这种很普通的皮革啦，但是它的左右边有做一些透气孔的处理，发泡棉也算是稍微还有一点 Q， 不会过软。那整体坐起来你就感觉后面确实有一点薄，但是够用的，中间的隆起不会太高，但是后面有冷气出风口，有置物挂钩，有 pocket， 那
即使坐在中间呢、我也觉得其实应该不会到太差的那种感觉。那其他的配置呢，门板啊这些全部都是硬质塑料，这是一辆 Hilux 进工地进油种园的车哦，所以都是硬质塑料，但是有一些拉丝的纹路处理，门边手把的位置有皮革包覆车缝件，然后最终还有什么，它有蓝色的 LED 环境灯。这个蓝色的 LED 环境灯呢，不止在前后座门边有，前面副座放脚的位置那里也有 LED 灯，所以现在的 pickup truck 真的是越来越 fancy style， 越来越居家化，越来越多这种要求舒适的考量居多。只是我稍微遗憾的觉得啦，后面应该要给 USB 插槽啦，没有 USB 插槽感觉稍微难过一点点。前座的座椅整体上来说都比后座来的好一些，驾驶是电动的调整，副驾是手动的调整。前座呢，虽然说大腿支撑不到非常充裕，但勉强够用了。而且它左右边有搭配一些灰色的皮革以及车缝线做处理啊，在整个视觉效果上呈现感觉上，前座的座椅感觉真的好一点。再加上有一些腰部的包覆啊，虽然这个包覆没有很强烈了，但是某程度上你玩一玩还算够用了。大概是这样子。驾驶盘呢？就是一个手动前后上下可以做调整这样子的一个设定，质感方面呢也都是硬质塑料为主，然后旁边有拉丝处理，有 LED 的氛围灯这样。好，我们来 start 个车子，小改款 Hilux 的配备的部分。小改款 Hilux 最重要这是我们这个 2.8 公升最高配版，最重要的就是它的安全配备。 V 版 2.8 公升都有7颗安全气囊但是只有 2.8 Road 版这个等级它有所谓的 TSS 完整的进阶式安全配备，自适应跟车盲点警示、车道偏离警示、碰撞预警、自动刹停等等这个是最高配版147,000这个等级有给的。把 Hilux 给这样的配备，其实我有一点意外了，但是这个价钱来说算合理了，因为配备这些东西配备本来就不便宜嘛，你要那抖音就给，当然价钱大家自己去拿捏一下这个到底是要还是不要。那其他的呢，有什么比较精致的地方呢？有驾驶仪表，高配版是不一样的，比较漂亮，比较精致，然后它这个中央的显示资讯屏幕也有一些动画效果安全提示等等，整体上来说还是很抖油大，只是有稍微比较赏心悦目一些。那再来呢，则是这套中控屏幕，它现在有支援 Android Auto 以及 Apple CarPlay， 所以某程度上就更迎合了现在消费者想要的一个趋势啦。这两个东西我真的觉得蛮实用的，有USB 插槽在这边做 Android Auto Apple CarPlay 的传输，那下面也有多一颗 USB 插槽是做充电用的，但是就只有这两颗而已了，没有了其他小有遗憾真的有点少当然旁边有两颗电源插槽啦，大家自己加减用一下哈。德大三幅式的驾驶盘上面的操控按键算是相当丰富的了，因为现在什么都有了嘛，有多媒体有 ACC 跟车有距离控制，有车道偏离，然后下面有这个 Cruise Control 的操控，所以整体上来说都比较丰富了啦。在 Hilux 身上，它的这个 Lane Departure 的 Warning 只有警示功能，所以它只有滴滴滴，但是它没有这个 Lane Keep 的功能，它有一个东西叫做 Yaw Assist 的功能，就是它会侦测你车子贴上车子旁边的线之后把你刹车然后摆回来，这个功能我觉得很见仁见智，因为它其实有点可怕，就是你会不小心架贴线了，它就突然间稍微刹车然后把你拉回来，它不会很大幅度的稍微刹车稍微拉回来，你就会感觉到有一股很奇妙的非自然力量介入，这讲好像怪怪的，就是它的机械它的电子原理就会介入然后把你带回来你的车道。我是还没有适应啦，大家可以不可以接受真的是要自己去试试看这个真的要自己试试看但是这个按键车道偏离的按键按了就可以把它关掉了。那再往下看，单区恒温空调，但是后面有冷气出风口，然后这里有一个可以旋转做后驱、四驱以及低速四驱的转盘，这些 pickup truck 很多都有了。然后陡坡缓降traction control 的开关差速器锁定等等，这些都有配置。有收纳格，有自卑架、自排、排挡杆、eco mod、power mod。收纳格传统手刹车，然后还有一个靠手以及大空间的收纳格，最重要的就是前面两段式的抽屉这个真的是非常重要。我觉得某程度上真的是比以前我们所谓觉得的 Hilux 真的有了蛮大幅度的进步，真的是一直以来消费者可能有在投诉有在要求的，可能厂商真的某程度上有注意到，所以就开始也东西就给的比较完善一些，尤其是安全配备的部分像高配两个等级给7颗安全气囊嘛，虽然
下面都是还是三颗，但至少你有这个选择，还是建议啦，安全气囊这个东西能给就给啊，入门版也给多一点啦，然后有很多东西是要选配升级的，像是行车记录器啊，像是360环境显示啊，这些都是中高配可以选配升级，那入门版是连选配都不行的哈，所以这个是给大家的一个选配升级项目这样子。驾驶表现如何呢？走，我们上路试驾。这次媒体试驾会啊，原厂给所有媒体的车款都是这个最高配版的 2.8 Rogue 版。这颗引擎我们刚刚说了嘛，它是经过升级的 2.8 公升引擎，所以它的马力来到204匹，扭力峰值去到500牛顿米这么高哦。目前我们来看整个市场的 Pickup Truck， 其实大家都很努力把引擎做 downsize， 然后马力扭力调高，因为现在引擎技术提升了，涡轮增压技术也提升了，所以大家都可以把这个动力哦做得更加出色。你要载货后面拖东西，都让这辆车更符合它的这个实用个性。不过我个人觉得啦，对于一辆 Pickup Truck 而言，对手 1.9 公升的都拿出来给大家用了耶， 2.4 我真的觉得是蛮够用的，不管你是要拿来进巴在一些油中，或者进工地跨越一些地形的障碍，或者是说你其实只是拿来在市区代步，觉得车子大量好欺负别人，它 2.4 公升某程度上已经符合这个个性了。今天德达它丢出这个 Rock 版的造型，哎，一个很帅的车子，那自然也要给一个比较来的啊暴力一点的动力心脏嘛，所以这个设定方向是无误的啦，所以买 2.8 公升车快是真的可以欺负人的。它有三个驾驶模式嘛，就是 Eco Mode、Normal Mode 跟 Power Mode 嘛。如果是 Eco Mode， 它就会稍微来的客气一点啦，就注油不会给你太豪迈，尽可能省油这样子啊，帮你稍微拖一拖这样子。那 Normal Mode 呢，就一般的换挡模式。那如果是 Power Mode 呢，因为它叫 Power 嘛，它是 Hilux 嘛，它要的是 Power 啊，它不是 Sport 嘛，所以它的 Power Mode 呢，它就会注油给你豪迈一些，退档也利落一些，动力更加充沛。虽然看这辆车哦，差不多2000多公斤的重量哦，可是踩起来哦，哇，一下就百二、百三、百四。轻轻松松哎，所以买 2.8 公升的人呢、啊，真的是应该可以拿来很好欺负人啊，我觉得就像很多人讲嘛啊，看到路上那些 Hilux 啊，架起来啊，每个都像 contractor 一样哦，那些 contractor 架起来的 pattern 可能就是这个模样吧，就你踩了哇，然后就盯着人的屁股啊，在 highway fast lane 啊电别人啊，可能买 V 之后就是 Hilux 了哈、哦。动力充沛之余，你要说这辆车它是不是真的符合那种很运动化的设定？其实我觉得那个方向不对，大家不能那么想，因为它是一辆工具个性非常明确的车子，给你载货，给你跨越一些地形障碍的车子，它不是拿来给你飞车去压弯去挑战人家。这次的 Hilux 我真的有觉得说它在整体的操控哦，虽然说它的车子很高啊，重心摇摆其实会比我们所熟悉的啊一般的sedan车跟一般的 SUV 都来得更加明显。其实我觉得比起之前我所印象中的 Hilux， 它有来得比较好一点呢。它整体上在这次的这个底盘打造上哦，有多下了一点功夫，所以让它的整个车子哦扎实性有提升。即使我们今天的路线，我们一路就上云顶国东家业，然后再去江德白吃午餐，然后现在回着斗大的 HQ UNW 打浪，整体上它的山路行驶都不会给你那种哇拿捏不到、很掌控不到的感觉。当然高重心的车子物理上一定会有难度，可是它不像我们手指那种哇很不好开的 Pickup Truck 这样子，我觉得它真的是有进步的。那再来一点最大最明显进步的、哦、其实我觉得让我最讶异的就是我们说它的车子扎实了，你可能就觉得说，哎，它把底盘调硬了，把悬挂调硬了，所以硬了嘛，就扎实了、啊、稳定了、啊。可是其实不至于耶，因为它的悬挂系统其实采用的还是同一套嘛，就是前面是 double wishbone 加 stabilizer， 后面呢还是用了这个所谓的 lip spring 叶片弹簧。像我们知道有些牌子已经采用了螺旋弹簧，螺旋弹簧呢就比较舒服，因为它吸震能力比较好。叶片弹簧主要是承重能力，但这次我觉得 Hilux 有把它的叶片弹簧设定的一个比较适中的方向，然后再把底盘去加强，所以它同时兼顾以及舒适性。哎，你知道我们这种 media driver 通常都是有机会把油踩完就踩完，那种过汗嘛，有摇摇晃晃的都走停停。坐我后面的朋友哦，他竟然觉得说，我问他，哎，后面很跳哦，他讲还好哎，我即使坐在驾驶座，我也是觉得说好像有一点不同了。所以这次我真的是觉得说Hilux 它某程度上有把它的这些部分同时兼顾舒适同时兼顾稳定性的这些元素都考量下去，去把它打造得一辆要跟对手竞争嘛，对手动力加强了，稳定性加强了，越来越做得越舒适
啊，做的像家用车，很多通勤甚至一般的大家都把它当做日常车在开。那我觉得斗油大可能也开始看到了这个市场，就觉得说，哎，要更符合这个族群买车的考量，这也是越来越多车厂哦，把他们家的 pickup truck 打造的一个新的设定方向，所以就有这样的一个考量。那另外一个也比较明显的就是驾驶盘的动力辅助系统。如果说驾过 pickup truck 的朋友都知道，像 pickup truck 就讲旧的 Hilux 老了，不管你是在低速还是在高速，其实驾驶盘都稍微偏重一点哦。可是这次它是设定了一个驾驶盘的转向力道，会根据你的时速进行调整。就可能说，哎，如果在高速行驶的时候，它是一个比较硬朗的设定；那如果你在停车场原地摆动的时候，它是一个比较轻巧的设定啊。这样子对于驾驶的舒适以及轻松而言啦，真的是有很大的加分作用的。油耗的部分哦，原厂是表示说它的油耗有提升啊。那大家也都知道，我们 Media Drive 嘛，都没有客气的，就能踩就踩哦，就硬硬给它看它可以去到几够力就几够力。只是我今天蛮意外的，我们的这个油耗数据哦，我这样子上来上去云顶，再去江大白，再下来，在 Highway 硬踩，哎，我的油耗数据竟然有 11.4 liter 可行驶100公里，所以表示说，如果正常的驾驶状况，我这样预估好了，8公升到10公升可行驶100公里，这些是一个正常的数值范围，就看大家自己的黄金右脚、哦、怎么去拿捏。所以我前面说了嘛，德国的 Hilux 呢，它究竟是要把这个饼画大，就是让越来越多人会考虑买 Big Up Truck 这样的车子，还是继续去蚕食大家剩下那 50% 的市场，可能不到 50% 哦。那我觉得这两者真的都是有可能的。小改款的 Hilux 各方面的潜力有惊人的地方，安全配备、操控、车室的舒适性都更有摆脱当初大家觉得说，哎呀，德国大家一定舍不得给 spec 啦，东西很够送啊这样的感觉，它真的有开始摆脱这样的感觉呢。价钱对手也是开出百三百四千的价格了，这样子的一个配置，146、147千的价格，你会考量说你的工作上你需要用到 pickup truck， 你会丢这样的预算147千的 pickup truck 吗？还是你是觉得说，哎，147、150千，反正我也买不到一辆怎样的 SUV， 那我干脆就上 pickup truck， 你会做怎样的考量呢？好，是的，那今天我们的试驾就在这边先告一段落了。今天没有做什么其他特别的测试了，就像一路叫我们去吃个午餐，然后又再把车开回来给他们，好像把他们热车这样子哦。好，是有什么想要讨论的，欢迎在留言告诉我们，我们下期再见，拜。